来了来了来了！哎呀，外面是不是挺热的？不热，刚40度。你那买个啥东西？那是炕着？肉呢？啥吃的？是不是？你看。啥呀这是？给孩子买了点这个干果，买了一包枣片大米糊用的，买了一包这个。家里有枣啊？你买的一大包一大包的还有？那个枣不行，不好吃。这个买的这个小枣，这个好吃，我尝了。买了一点腰果，还有一点这个杏仁。哎呀妈呀！你别吃啊，这东西吃了胖，给孩子补脑子。给孩子补脑子。妈呀，这一大个这是啥东西？这是？啊？果丹皮。果丹皮啊！哎呀。这天气太热了，吃点那个开肉。老秦挺有心的，给孩子买的，天热了，没食欲，给孩子补一补。还有什么果？这是腰果，还有2包枣，你看看，对孩子真的没得说，对孩子，你看，这些花了不少钱吧？啊，花了60块钱。60块钱啊！咱家里有红枣，你去年的时候买了好几包没吃。那个红枣不好吃。这是腰果。腰果这带皮儿的，他告诉我不用脱皮，直接吃就行了。你是光买贵的，对我抠抠搜搜的，对孩子真是挺大方呀哈。不错，这个35一斤的，没买贵的，贵的还贵。35一斤，贵的48。这是杏仁吧？杏仁。哎呀妈呀！天热了吃这个不上火呀？少吃了点，让你一顿吃了它。妈呀！风扇啊，这些日子我们这儿太热了，要把风扇拿出来给挂上了。因为丽丽那个房间里没有空调，必须要挂风扇。我去，坏了，尺子坏了一个，这咋整？啊，重新买个吧。这个风扇不能用了，必须要重新买一个了。确实没法用了，这个尺子都断了，你还怎么用？你看看破破烂烂的插的，今年也不那个成蚊帐了，所以呢，我给他买一个新的吧。我修一修，我会修。它颜值也不行，它挂那个墙上，它挂那个床上，它不好看呀。你看看这儿都断了，你还修啥？你别动。难断了，你还修啥？我就看你怎么修，我可以看看你。哎，该过的不过，瞎过就是。有本事你把他那个房间里给安个空调，你粘上它不好看，不是影响美观。我看你还影响美观了。你给买个新的，还花多少钱？你现在你今天就能买来啊？你怎么还给孩子买坚果了你？坚果是坚果，风扇是风扇。你这个人了，真是的，你买坚果花了小60块钱，你说你买个风扇就舍不得了？不要了呀，这个，你楼下有卖风扇的呀？它没坏，就是个叶子坏了。这个东西单独都可以买到。再说了，你看看你插的用胶带，所以说你给买个新的吧。又不是不能修。孩子挂怪你，别找我哈。粘上了，老钱。粘上了。万能胶。你粘上之后，我再给你撕开啊。你再撕开，我把你撕开。你看看，让朋友们看一下这个胶带来，这个胶带缠的一层又一层。你说你弄了还要了干啥嘛？你说孩子个同学来玩，你看看，让人家一看揪人呀。人家都一个电风扇用多少年？一扇传3代。你传着给你孙子，你这刚用了1年2年的，你就不用了。哎，你留着传着给你孙子吧，多传几代，真佩服，真是。你看，我插上，你看看能不能用啊？买个这样的小风扇能几十块钱能有？几十块钱不是钱。几十块钱不是钱。它能起到风扇的作用就行。哎，风很大呀。OK。他这个房间里没有空调不行啊，太热了，夏天。给安台空调吧。
没地方放，你看看风扇都没地方挂。有，你那风扇给它擦了没有？擦了。哎，这屋里啊有点乱。今天怎么换衣服了？打扮这么漂亮干嘛？准备去看看空调。那个丽丽这个屋缺个空调，太热了，她受不了。她那个屋没法啊，我给她研究过了，挂机没地方放。挂机放阳台上。放哪里？阳台呀。放你个头上吧，别在胡说八道的。那还能睡觉？嗡嗡嗡的，那脑子就不经过考虑就是。那他那个房间受不了啊。受不了跟你一个房间吗？我那个房间也不行，我那个房间那个床太小了。要不行，我上这个屋睡，让他上我那个屋。啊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买吃的舍得？你说办件正事，你怎么就舍不得？他没法安，确实没法安，能安早安了。想想办法，孩子大了也不可能说和这个去这个房间去那个房间哈，人家有自己的房间，是不是必须要想办法？没办法，我给你弄个小电风扇就得了。电风扇它温度高了不管用，你到了30多度，你开电风扇管啥用？我给买个空调扇，好了吧，别研究这个事了。我发现你这个人吃舍得哈，就是一办正事就舍不得，花大钱不行，是不是？那你去吧，你去让人家师傅看看吧，能的。我披的这头发是不是挺好看的？啊，你披着吧。是不是很好看？嗯。啊？嗯。很有女人味，是不是？对。我昨天晚上洗头发了，头发就感觉比较厚，很蓬松。穿这个裙子好看吧？人家很多朋友都说，身高那个越矮啊，穿长裙子显得越高，是啊。那咱不知道，弄不明白这个事儿。就是因为这个裙子特别长，都快到脚了，到脚面了哈，我就觉得太长了。然后呢，很多朋友都说，越长显得越高啊，就是个裙子。你有没有看出我高了？没有。做啥饭？把抽油烟机打开行不行？做饭的。玉米面呢？玉米面有，在那个桶里，看下面。不是，把抽油烟机打开。不多了。不多了，冰箱里还有，我妈给的那个放在冰箱里了。啊，又要炒土豆丝啊？啊，土豆丝，你看土豆那一大堆，咱妈给送的。我的妈呀！这个土豆丝是不是用喇子拉的？肯定用喇子拉，你不然买个喇子干嘛？不像你切的。啊，咱一年到头很少喝这个玉米面糊糊啊。哎。基本上以稀饭为主。喝点粗粮的吧。是啊，应该吃点粗粮的。我妈烧来的南瓜，这是她自己家那个种的啊。朋友们看一下，本来我是寻思理发的，老辛不让理，说这个长发有女人味儿，短发就跟个女汉子似的哈，没个女人味儿。这个头发都这么长，你看。哎，今天这发型配着这个裙子，很淑女啊，真是。我刚洗了个洗脸哈。啥煎饼长毛了？煎饼藏起来放那边不舍得吃，它不长毛。冰箱里有馒头，你怎么不加热馒头啊？吃饼干？忘了。早上谁吃这个？吃面包。你没煮个鸡蛋？没煮啊。啊，真是佩服你。冰箱里馒头一大堆，你看看啊。孩子也不吃。你这是喝这个玉米面糊糊就着那个饼干啊？啊，怎么了？不对胃口啊。不对胃口就吃土豆丝，毛病。哎呀妈呀！你说那顺手的事儿，加热馒头，你说你这吃的是啥嘛？这是吃的是？你看这南瓜好吃不好吃？不知道。你看看外表。我不会看，我妈说好吃。确实是好吃。涮肚子也吃了，你看看，
水水汤汤，真是你不吃下干粮能行啊？你别吃那个饼干啊，你那个胃好的差不多了，你再吃饼干又那个那啥的又。这个南瓜感觉有点耐。啊，毛病挺多，你不就喜欢嫩的吗？老的你喜欢吃？对。朋友们，这是早饭啊，你看看人家早饭，吃饼干，这个胃啊刚稍微舒服点了，又不注意了。我吃一个尝尝。一个都不能吃。啊，这个土豆丝炒的翘白翘白的，没点食欲，你应该放点葱花。不放，原汁原味。没有主食，你冰箱里有馒头，它不加热。你早上不吃点主食不行啊，不抗饿。等会儿还要做家务活。你看这个土豆丝，应该放点蒜末、葱花啊，哈，放点葱花，是不是朋友们？你看，你看这吃啥嘛这是？你那个刚才做这个时候，你就应该加点馒头。想到这一点，加热了你吃啊？啊，我吃。煮个鸡蛋还有营养。营养他不喜欢吃，你咋整？我喜欢吃。你喜欢吃自己煮吧。苏打饼干吃没事啊？啊，太热了。还是冬天好啊。冬天又太冷了。宁愿太冷了也别太热了。冬天可以多穿点衣服，家里有暖气儿。夏天不敢去外面。吃的太清淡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吧。哎，热就得吃的清淡点，这么热你再吃的那么油腻，能受了啊？一热哈没有精神头，真是一点精神头都没有。